哎，你说这刚天地水了吧？不早吗？今儿让底下了，我咋忘了呢？你那脑瓜壳更臭，今儿都腌3天了。这么快呢？今儿都3天了，这钱得了，再不钱那个烂了。添凉水，添温湖水啊？往年腌那个酸菜呀，这添了凉水，一棒都发不透的。我问我大姐了，我大姐说添那个大半开水，那腌的发的可快了。咱今天添温湖水吧，试试看啥样。采一朵送给我小小的姑娘。用不用我跟俩整啊？不用，这玩意儿用俩人干啥？那我做饭，咱俩查点苞米面糊涂啊。行，稀里溜儿喝点更好。陪着你长大了，再看你做新娘。如果有一天心失去了远方，摘朵花瓣做翅膀，迎着风飞扬。如果有一天懂了忧伤，想着它就会有好梦夜长。照个门这个跟前嘛堆着，不咋整。妈呀，能烧了？能收，只要选择这回能掏了。每一朵花是天大的模样，让它开遍我等着你回家的路上。好像我从不曾离开。呀，今儿个在这等我呢。啊，姐呢？妈，哎呀，儿子回来了。呐，做啥好吃的呀？妈查点苞米面糊子喝。那咋没整点好的呢？正好烤肠来活动了，我烤点烤肠吃。家也没有啥玩意儿那个，我跟你爸俩查点苞米面糊子，一路喝点。这烤肠多长时间没来这活动了都？这一晃都1个多月了，这回是双11的大活动，这家粉丝，咱家粉丝都着急了，天天问我。大腿饿的火山石烤肠，这次又新出了一个爆香牛肉味的。这个烤肠是我刚烤出来的哦，每一个烤肠是50克的，一袋是500克的哦。这次这鸡翅嗷嗷给力，原价不是49块9到手40根吗？双11的鸡翅，立减10块，39块9到手40根，然后呢，额外再送10根这个迷你的脆皮烤肠哦，然后官方又给我了补贴的券儿。就是如果说你点开链接有2块钱的优惠券，那就是37块9哦，没有的话就是39块9，也嘎嘎合适。链接挂下边了，大家去拍吧。就这一根烤肠，在线下怎么也得嗨你个3块5块的，咱家只需要7、8毛钱哦，里边全都是肉。好像我从不曾离开你的身旁。加大酱，咯楞咯楞，加点小，你别烫着啊！哎，香香香。妈给你烤肠，你最得意辣条味的。呐，哎呀，烤干巴的了。呐，这得了干巴的。我也来个辣条的，喜欢吃啥味拍啥味啊！链接有好多个选项。苞米面糊子还挺好喝的呢嘛，是不是好喝？来一口烧辣椒，拌葱拌香菜。离开